Hello，因花样多，那你下坡里，咱本手那是干嘢哦，本那嘢分成4代，不能代，不要做多，安只那不忙，连过嘢发还本有背也系啊，还有本背也系啊，也多命。天下万丈破黎明，西涧春宝中强情。皇帝在新咯，那音太地不讲皇皇帝音先咯，因为我哋唔变曲咯。道理通天下，道理总共用，大路总运行。人心不足问道理，人心不足问天平。事不到头问天子，事不到头问新人。好酒相量问父母，真假相量问众人。心路不通问本地，论骨不通问老鹰。不知尊义听尊鸟，不知煮酒定其名。听其体，不信药林信酒饼，不信幸福信雷鸣。天上星斗不比月，桥里青岛不比君。山上鸟多不比风，水底鱼多不比龙。一月在天照光明，君王坐桥观万民。凤凰开启飞禽岛，龙虎显形惊动人。宝刀不比米，菜刀不比鱼，情刀不比福。桥多不比起，有财无义心也冷，有宝无米肚也饥。夫子相赞莫丢名，夫妻作宾莫丢心。君主莫道，小人莫财，贤人莫水，懒人莫贤。恶人莫欺，狼主莫顺，君主就罪话不论，小人就罪论乡人。聪明人衰，心不衰；勤俭人闲，心不闲。有理莫马虎，有钱莫去管，有功莫塞义，有恩莫满足。马虎必定小命短，机关必定是非多，生意必定劳功利，满足必定先发明。有钱莫是真，有福莫享真，有花有树莫当真，有花莫说真，是真有本理不去。享真无量多非米，当真无理数罗尼，享真无真义。人缘呢，富贵莫嫌米，飞天莫嫌死。有怒莫嫌马，有节莫嫌死。富贵嫌米，天不用；飞天嫌死，有义穷。有怒嫌马，怒加苦。有节嫌死，赞小心。有做挑夫，有耕田。有金万两也起米，满堂罗尼也用气。莫把钱财做脸面，莫把菩萨做人心。钱做脸面家中苦，菩萨做心满舒心。人爱心不爱心要可贪财，人亲财不亲财相要分明。男人不露财，女人不露体，奸情只为露体呢。财道只为露财人，真君不露脚，杀人不露手，有些主家乡何必当风浪？有乃独主让，记得乃万处，有腿扶主让，顺得乃脚步，有连杆主呀主让。吃得那碗饭，有从古主人主人吃得那条木，有心开饭铺，不怕人打赌。有心开酒行，不怕去酒王；有心过海，不怕龙；有心
客不怕穷，有一爱做人，理性起伏不怕贫，不轻易太骄，钱数不到手，头发会长不怕剃。密码不讲不怕留，不长眼高也是老，不是眼线也是穷。有钱不费必发疯，有义不尊光人龙。赚钱留祖山，分床不平大闹神。孙叔不明怨父母，有怪弟兄莫得疼。有钱不如无钱好。面对恶人怪福恩，这见分让人不见分装，贫分装要心贫分路要分命，心外分装有家闹。沙蒙分路有错人，人有是错，马有老蹄，人不错为先，马不错为龙。见得不为头，身错不为谋，不看你人情，看机面，不看好相看表面。打鼓了心，说话了心，有理不用讲满话，圆话骂人也同心，话要紧，鼓要紧。人怕对，鼓怕累，打一嘴，留一嘴，想得三心慢慢累。讲一句，留一句，是速路头脚一，脚一步，留一步，脚快种地大舒服。天有九一，山有江流木，人有鸡毛，有心做事，好话说出口，恶人把你笑，好话说出来，恶人把你败。小人莫动小人。闲话莫动口，动手打人有错理；闲话骂人有错意。凡事莫蛮理，尊严莫犯心。蛮不过道理，反不过朝廷。主人不可欺负，亲人不可欺君，地怪不可欺兄弟巧。不可欺寒，乐欺父母，天地下，亲欺君王，反论教。怪地欺兄，非君主，叫你欺寒，野丫头，家有将主，国有大秦。大秦武功国理论，将主无人家里贫。家父靠将主，国君靠大秦，在家靠父母，出入靠巨人，结婚靠某人，下衣靠瑞心。有病靠医生，医生贵病靠熟人，马靠料理，春靠风吹，养猪靠母，栽种靠土。栽种不进田地收，养猪不进牧民去，打铁靠路，下树靠谷，好路无风打不起。古树不进，桥不进，山带外家不可去，脚带分山不可去，种命二主分山主，牛马路主这龙神，状元在相因功德。天主君王，天地分，母修公国，你叫大夫，富有因公主得官，青山关口闯猛虎，关心关口救良民，人心关口救千世，心关长，心关是将。有古人古道头，杀鸡杀豚后，杀鸡不豚半身素。古人不道，半心走，凡无关口客强多，天地关口小心多。不行当看情无罪，无关少来得大腿。走路莫比马，方向莫比人。比马比丁，要想兵比人比丁，要相信街道穷人优秀，天道穷人有想到那条坡，漫上那条沟，走到那不水，
满头一回海，走到那片山，满看一条仔，凭一毛买，人当毛小，凭一必定是家伙，人当必定是男人，出门不带好，如同家中走，在家不挑菜，如同在外来。在河不条会做江，也是一条阳明宫，一条二步三大铁。树当引江五家树，路计划把木江九小中外，是其江水人河地是小鱼，全不跟田也不给，无别莫做江湖给。有因之人莫出门，出门有好亲人主，在家有公事难人。为人莫想现到做，便要跟天气做工，下一切满天心干忙，干早莫干夜，干心莫干夜，干夜不当时，干夜要戴帽。干夜要好觉，夜晚当睡，早醒当起，夜晚不睡，亲在当，早醒不起，是男人顺话顺心，心明白，说话强慢不通风，好汉心能不吐嘴，并将吐嘴，心不能互伴在，别人伴在心。为因莫做比起事，有人有数满贤良，不慌不忙且慢想，不要搞江红压面。先上里高得江，上水真熟人，有心高江不怕打，先输混贼也不丢，打也来骂也来。是边我不来，你听高地，可真高，可真买地前人有几种，可有高地，买好买地真，是边是地轻，好嘛不机会都找，好人不要做飘飘，买机会都找，必定好不久。人长飘飘见亲友，人做风流必定见了做风流必定休。他人生意你莫破，他人是做贼你莫做贼，如同不顺命，破因生意如同杀因。他因点头你莫真，他人点尾你莫真，真人点尾如同冒人风水，真人点头如同个人今后。好主莫你母，聪明莫顺气，天下里条小伙子，你母顺气真小心。真的不可用，假的不可害，假书莫害人，真书莫用心，真书用心功不尽，假书害人理不清，天上大落到地下有人来改教，大书化为小书，小书化为无书。有书不如无书好，无书小心先好本莫把事，路走莫把事走路铁一脚铁到底，3年8不去，高山铁好汉平地铁农包人如铁，光棍人如面，所以要万岁是有小香。早醒要梳头，夜晚要洗凉，大要马地要扫，养鸡莫养鸟，家要修路要铺，养猪莫养虎。鸟为走修，虎为走，鸟为飞禽，虎为走修，走修君王财，飞禽天主鸟，走修孽祸患。飞禽家是飞君
vàng siêu tế thiên ban bao nông cha kinh giống mò yang kinh ya men tiến bu khó y yang tăng cha kinh giống mò有相亲见交在民后家报，家里毛毛钱住在毛毛烟。丰收有年，富贵在天，大富有民，小富有金。kiến中毛hiện khu phản xế毛hiện miền kiến中有功多读书有毛多是kiến把cụ thể chính phủ cho毛sự liên tế chính sư hành lại bù lên chính phản ni kỳ lại bù khu kiến rèn công phu hy xin ủ y sơ sang hiện cha ủ tiền phê xuê mà có ngoài人tiền hậu su mà ba ngoài人yên phê xuê có liao ngoài人tiền cha yêu khu nhiều bút chỉ tiền hậu su yêu ba ngoài人yên cha yêu siêu sai bù xuân hiện chẳng biến xuê máu mà khai tiền cao linh tăng phong mà trong miền cao linh trong miền phẳng phong xuê江边开天放水推有功，莫是高山林，有这么放外家门，是上高山小一间，放江外家小里间，千这万本不万里，被人万本有万里，放江就本有九里。苏门就在毛就去就在有金线就去有在阳，有门看见是苏门看天是连光是好因天光比定心。天阳有一人阳有兵，喳喳有一是苏修已有兵，是兰人一年家春。心月一天亮，心是木，写一不离春分木，分龙不离下几边。纪年为客岁，新年为新春。2月是中和，3月是清明，4月是立夏，5月初5是端阳。6月初6天主一，7月初7牛年相会好，8月15是中秋，9月初9是重阳，10月立冬是寒来，11月为冬月，12月为腊月，冬季不来咯，那小普利人不那，但是不来哈。